太简单了，好吧？是否对你承诺了太多，还是我原本给的就不够？我们用多一点点的辛苦来交换多一点点的幸福，我只好假装我看不到，看不到你和他在对街拥抱。哇，太厉害了，我耳朵都要听得起鸡皮疙瘩。前面说到你的偶像孙燕姿、戴佩妮还有张信哲，你第一次跟你的偶像合作，你会紧张吗？我超紧张的，然后抖得不行嘛，因为我在老友记的时候，张信哲来做嘉宾，然后他还要跟我合唱嘉宾，我当时我就说，我天哪，我说我何德何能，张信哲会唱我的歌，那个青春是无法去言语的一种情怀，那是我小时候你刚听到爱就一个字的那种心潮澎湃，天上来的声音。你在上课的时候，你可能没有好好的念书，你在抄他的歌词。他的好多歌，宽容、找钥匙啊，反正他的好多的歌非常好听，而且我听的他的歌是卡带的年代。对啊，卡带啊，我当时就是每天早上早饭，比如说妈妈只给你2块钱，我会吃1块钱，省1块钱或15毛钱去凑那个9块钱的专辑钱。9块9好像是。对，9块9，也有13块的。过火，唱两句。是否对你承诺了太多，还是我原本给的就不够？你始终有千万种理由，我一直都跟随你的感受。太棒了！他的歌我随口就来，但也不唱多了吧。找钥匙你会唱吗？当然，听说我爱的人最近订了婚，回忆的3月天里，忽然我觉得冷。他的音乐，他的作品，包括他的唱法，其实对你有影响蛮大的。影响非常大，我几乎有一段时间情歌的发声是来自于张信哲。我之前很多歌模仿他都很像的，但我现在因为想开发自己的音色，会慢慢的去研究别的一些方式，但主要的那个腔体和一开始的习惯是跟阿哲很像的。孙燕姿《爱情证书》，我们用多一点点的辛苦来交换多一点点的幸福，就算幸福还有一段路。雨天你会唱吗？我们体谅我有一天。太厉害了，戴佩妮的《街角的祝福》，这太简单了，好吧？我只好假装我看不到，看不到你和他在对街拥抱，你的快乐我可以感受得到，这样的见面方式对谁都好。太多了。你会唱他的《防空洞》吗？你让我住进你心里的防空洞，让回忆的思绪翻涌。哇，太厉害了，我耳朵都要听得起鸡皮疙瘩，太棒了！哎，我觉得有机会你可以出一张这样的概念的专辑，做一些改编，也是对你的这个前辈和对你的偶像的一个致敬，还蛮有意思的。我有想过，我有重置啊，所以我的去年的重置计划，我重置了张信哲的《说谎》，因为《说谎》是我快男海选唱的歌，然后我歌手也唱了这首歌。然后，所以我重置了张信哲的《说谎》，还有孙燕姿的《开始懂了》，还有戴佩妮的《侥幸者》。好听，好听，真的很好听。